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拍打我们的肘窝，心肺有邪，沉郁两肘。如果我们经常的去拍打肘窝，对于我们胸闷、气短、咳嗽、嗓子不好的，或者是肺气不足的，非常的好。肺气不足呢，那就导致我们身体会出现皮肤变差、暗黄、毛孔粗大这些现象。那么今天呢，一定要跟着我认认真的来学习拍打肘窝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讲解和示范具体怎么拍打肘窝。首先呢，把我们两个手伸出来，好，找到你的肘窝在哪里。有很多人一说让他拍打肘窝，是不知道肘窝在哪里的啊。伸出来以后呢，然后就拍打右手拍打左肘窝，左手拍打右肘窝，这样好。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拍打肘窝呢，左右各拍49次，每天坚持做49次呢，效果是非常好。也不要求大家做更多。当然了，如果你要是想调理身体，或者是你的心肺有邪比较严重，然后肝胆呀、嗓子都不是很好的，那我们每天可以增加到100次到200次，根据情况。拍打肘窝呢，拍完以后呢，可能会出现红色的、黑色的痧，这都是正常的。一般情况下，3天左右就会消了。或者是比较疼的人，第2天拍不了，就可以等到不疼了再去拍打。好，拍打肘窝这个方法呢，非常的好，也给大家讲了很多，而且录了很多，希望大家认认真的去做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知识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或者是在视频下方点赞、评论、留言和我进行交流。谢谢。